现在大家应该了解了这个矩阵跟基底之间的关系。我们要来讲另外一件事我们现在做这些都是非常非常基础的设定有点无聊，坦白说真的是无聊透了。但是一定要先设定一下，才有办法讲后面的事情。我们为什么要谈基底呢？就是好端端的向量空间，干嘛去管基底呢？为什么要管基底？基底这种东西你从小就学过了，像 x y 平面上，对不对？10跟01是基底。我在研究平面的时候，我为什么要画 x 轴跟 y 轴？我难道没有 x 轴跟 y 轴不能研究平面上的事情吗？对不对？你们国中的时候最喜欢玩什么平面几何嘛？对不对？那时候大部分都不会去画 x 轴跟 y 轴。那为什么长大的时候要去画 x 轴跟 y 轴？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可以用代数解析，可以用代数方法，就是解析几何，坐标化你希望把那个几何直观的东西转换成数字，转换成对代数那所以有坐标的观念。那你现在已经画好坐标轴，我干嘛还要什么换基底，还要换成别的基底？原因就是因为呢，有的时候同样的物件，你用某个坐标轴来看的时候，它写出来的方程式比较复杂。但是你换一换基底之后，可能写起来就比较简单了这种例子有很多，例如说你在高中的时候学什么圆锥曲线的你们学的都是标准型，对不对？什么几倍什么3/4 x 平方加4/4 y 平方等于1你知道是一个椭圆，中心点在0。但是如果它有 x y 项的，有交叉项的，那就有可能是一个看起来是斜的圆锥曲线，可以吗？但是你说它看起来是斜的，它还是个圆锥曲线难道你就不能研究它吗？于是你说可能需要换坐标，我可能不要把 x 跟 y 轴定成这两个，要定成斜的。这个时候方程式写出来，可能就会变成没有交叉项就会比较好。所以换坐标有这种好处，那你不会拘泥于同组基底就算一开始你觉得那个基底很简单，但是你可能会需要换它。我们现在要来介绍的观念叫坐标。坐标，这个是线性代数中的坐标观念一样的，假设 V 呢是一个向量空间，然后 V1 到 Vn 它是一组基底，它是一个基底，这构成一组基底。好，当我讲基底，当然就它们是独立的然后生成，所以特别的它们是相异的当我这样写的时候，我就不特别写了。好，那任何一个元素，它可以被唯一的重点是唯一的被表达成这种样子，一个线性组合向上就是 V 可以写成可能 x1 倍的 V1 加点点点加到 xn 倍的 Vn， 可以吗？可以写成这样好，所以唯一的意思是指唯一的意思是说存在一组 x1 到 xn 它们都是数字，可以吗 ？Rn 表示有 n 个实数的意思存在一组实数，使得这个成立。那当然我们也可以按照我们刚才的符号，我们可能会写成 V1 到 Vn 乘上 x1 到 xn， 可以吗？我们可能会这样写好，这个时候呢，这组数字x1 到 xn这组数字，它们就称作 the coordinates of V， 这个向量 V 的坐标 with respect to the base V1 到 Vn， 可以吗？所以我们就把这样的一串数字称作这个向量对于 with respect to 就是对于这组基底的坐标，可以吗？没有什么很无聊的，就是说你把一个向量用基底表示出来的那组系数，就叫做那个向量的坐标，但是是针对你用来表示它的那组基底。
来写的坐标，可以吗？就只是这样而已。好，来很快问大家，好，我要跟你再确认了不了解这种事。好，我现在如果在平面上，我如果拿10跟01这两个向量当基底，好，那请问你32的坐标是多少？就是32，对不对？因为它是3倍的10加2倍的01，对不对？好，所以它是32就是它的坐标，32，可以吗？32就是它的坐标。那如果今天不要拿10跟01，我拿11跟1-1呢？请问你32的坐标是多少？好，于是你大概就说，就需要费点功夫，对吧？那你可以说，我就 x 倍的它加 y 倍的它，对不对？要是32，所以是 x 加 y 就是3，x 减 y 是2，然后就把 x y 解出来，可以吗？所以换基底的时候，系数就跟着变嘛，对不对？这种无聊的事情。但我们希望可以系统化的来了解它，会怎么变？所以怎么做呢？我们就把刚才的那个变换矩阵拿进来看。我们会关心假设 v1 到 vn prime， 假设它是另外一组基底。好，然后呢，我们假设 v1 prime 到 vn prime， 他们用刚才的这组旧的基底写的时候，有个叫 u 的东西。好，然后 v1 呢一直到 vn 用新的基底写回来的时候，好叫 u prime。好，假设这样子，假设。可以吗？假设这样，那我们来想一想，同一个向量用这两组基底写的坐标之间的关系是什么？所以同一个 v， 我是不是可能可以写成 v1 到 vn， 然后 x1 到 xn， 对不对？它也可以写成 v1 prime 一直到 vn prime， 然后这个地方是 x1 prime 一直到 xn prime， 可以吗？它有两种写法。好。这就是我刚才写的，比如说这边是10跟01，那你这边就得到32。那这边如果是什么11跟另外一个1-1，那我就得到另外一串数字。好，11跟1-1就得到另外一串数字。好，我们想要问的是这两组数字之间的关系是什么？两组之间的关系。那你说，那你就瞬间就可以看出来啊？为什么？因为呢，它或者说它v1 到 vn， 对不对？或者说这个啦，好 ，v1 prime 到 vn prime 是不是可以写 v1 到 vn？ 按照刚才的说法，是不是乘上 u， 对不对？好，乘上 u 再乘上这一组 x1 prime、xn prime， 对不对？这两边是不是相等？所以它告诉我们，这个矩阵之间要有关系。x1 到 xn， 它就是 u 乘上 x1 prime 一直到 xn prime， 对不对？是这样，因为你比较两边，左边是同一组基底哦，好，只要是独立的东西，表示出同一个向量，那个系数一定要是一样的东西啊，所以你有这么一回事，好，那这个都是很基础的事实，但是请大家一定要记得。那我告诉你啊，通常我都会怎么记呢？我都会这样记，我会说，新的基底是旧的基底乘 u， 右边乘 u 得到的，那么旧的坐标就是新的坐标左边乘 u。得到的，我这样就比较会记得了啊。当然你也可以讲说，那新的坐标就是旧的坐标乘上它的反矩阵得到的，也可以。好，那这个呢，大概只要你记得啦，东西都是很简单的。大部分的障碍都是你会忘记这件事情，你才会搞混啊。那你就想个方法自己去把它记得就好。这会常见，就当我在换基底的时候，会出现。这个叫转换矩阵或变换矩阵。那么你要自然的知道，同一个向量用两组基底来写的坐标，坐标之间也会有一个变换的关系。这个时候就全部都是数字了，就全部都是数字的问题。那它也是透过那个转换矩阵来连接的。好，再说一次哦。旧基底用转换矩阵组合得到新基底，那新坐标用同一个矩阵乘回去就得到旧坐标。只是基底写的时候，我们会习惯写成向量写的时候都写横的。横的列成一列，但是坐标写的时候，我们会喜欢写成直的，这是一个习惯而已，可以吗？好，
有了这个之后，所以你有了坐标转换的观念，对不对？那为什么要讲这个呢？因为我们想要讲一个重要的观念，这重要的观念，什么重要的观念呢？我们在讨论数学的时候，讨论的对象都是一些集合。那可是你不会只讨论集合，你不会只讨论一个集合，你会讨论很多个集合。那当你有2个集合的时候，你可能就会讨论集合到集合之间的映射，你不会就只看集合它自己，不会，你会看映射的观点。好，那我们现在讨论的是向量空间，对不对？向量空间按照定义是什么？它是一个集合，上面可以有加法，然后可以有数字的乘法。如果我现在给你2个向量空间，一个叫 V1， 一个叫 V2， 我考虑一个映射，从 V1 到 V2 有个映射。我就自然会想要问说，如果我关心的那个映射呢，它跟它们两边的加法还有乘法都有好的关系的话，这种映射会不会有一种好的性质？好，所以我们要引进一个新的概念，叫线性映射。假设呢给定了2个向量空间，叫做 V1 还有 V2， 可以吗？好，那我们说。一个映射，好，假设是从 V1 送到 V2 的，好，有一个映射，这个映射我暂时把它叫做 T 好了，好，这个 T 不要跟前面那个生成极什么的那个 T 搞混，它只是一个映射符号。这个映射呢，我们说它是 linear map， 有时候也会叫做一个 linear transformation， 不知道谁发明的。transformation 啊，叫做一个线性映射或是一个线性变换啊。transformation 啊 ，transformation 可以吗？有时候也会叫做一个 homomorphism， 但是 homomorphism 这个词汇会出现在很多有的没的地方啊，所以我们在实线性代数里面，我们就使用线性映射，我会最常使用线性映射这个词汇。可以吗？叫做一个 linear map。如果它满足以下几个条件，很简单，它就是保持线性，就这样。什么时候是一个 linear map 呢？就是保持线性。保持线性就是保持加乘性跟齐性。所以换句话说，对任何的 V1 跟 V1 prime 啊，或者我就直接写 V 跟 V prime， 在 V1 里面，我总会有 T V1 加V 加 V prime。会等于 TV 加上 TV prime， 可以吗？有时候会省略这个括号，好，在讲线性映射的时候，有时候我会把括号省略，好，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对任何的 V 在 V1 里头，还有任何的 C 在 R 里头，我总是有先乘数字再做映射，会等于先做映射再乘数字，可以吗？就是数字可以提到外面，好，这2个性质满足就叫做线性映射，可以吗？那我等一下都会省略这些括号，我会直接把它写成 TV 这种样子，可以吗？只要不会引起任何的混淆，我就会省略括号。好，线性映射清楚了吗？那同样的，有了定义之后，你就要举一些例子，对不对？你们可不可以举一些线性映射的例子？当然，你要先告诉我你的 V1 是谁，你的 V2 是谁，你的映射是谁，对不对？你可不可以举一些线性映射的例子？乘倍数，好，乘倍数是一个线性映射，最简单的就是把 V 到 V 自己，对不对？那比如说我乘3好了，这就是一个线性映射。你任何一个向量就送到3倍的 V， 这显然满足这2个条件嘛，对不对？先相加再乘3，会等于先乘3再相加。那先乘3再乘个倍数，跟先乘个倍数再乘3效果是一样的。好，这最简单的线性变换，这种东西叫做 scaling， 或者叫做好，先不管那个名词，叫伸缩，最简单的伸缩。那有没有别的呢？还有很多别的，比方讲，再举一个例子，如果现在给定了一个矩阵，假设给了一个矩阵叫 A。它是一个 它是一个 K 乘 L 矩阵，好不好 ？K 乘 L 矩阵，好。那么我考虑一个从
L 乘 m 矩阵出发，送到 K 乘 m 矩阵的映射。这个映射非常简单，就是你给我一个 L 乘 m 矩阵，我就把它送到 A 乘 x， 可以吗？就只要你给我一个 L 乘 m 矩阵，我就把它乘上这个 K 乘 L 矩阵，就得到一个 K 乘 m 矩阵。这个映射呢，它也是线性的。那刚才我没有很仔细的讲乘法有哪些性质，我讲了乘法最重要的一个性质，就是它有结合律。假设你拿3个来乘，我把括号刮前面跟刮后面，结果要一样。但乘法还有一些别的性质，比方说你可以验证一下这是一个线性映射。当然，我要先定义矩阵的和是什么，对不对？我们前面是定义了矩阵的乘法，那矩阵也可以做加法，只要形状是一样的，尺寸是一样的矩阵就可以加。一个3乘3矩阵跟另外一个3乘3矩阵加法，你觉得要怎么定比较好？就每个相对应的分量直接加起来嘛，对不对？好，这是加法，所以我就不特别去讲。那来问你，加法有没有结合律？当然有啊，因为每个分量去看嘛。那有没有单位元素？谁加了别人不会改变那个人？每个位置都带0，对不对？那看你的尺寸是多少啊？零矩阵，那有没有反元素？有啊，就全部加负号嘛，对不对？好，所以对加法来说，矩阵是一个很简单的空间。那矩阵空间呢，上面既然有加法，它可不可以乘倍数呢？可以啊，乘倍数形状还是一样嘛，所以你可以验证它是一个向量空间，可以吗？好，那你可以验证一下，乘法对加法是有分配率。好，就是你先相加再乘，跟先乘完结果再加，答案会一样，可以吗？这是一个最典型的例子，这是一个典型的线性映射的例子，就是固定的矩阵，把其他矩阵都乘它，好，这会自动保持加法跟乘法。好，我们有这线性映射例子，有没有学过微分？有没有大略学过微分？没学过没有关系，好，多项式的微分。物理里面好像有学到，对不对？比如说有一个多项式微分就是什么，把次方拿下来嘛，对不对？好，就这样这种操作。那我们来看一个映射，好，我现在考虑多项式全体送到多项式的全体，我这个映射就是把每个多项式微分。请问你它是不是线性映射？是吧？你就问这两个条件，对不对？假设 T 就是这多项式全体哦，这多项式全体哦就是微分。那先相加，两个多项式先相加再微分，有没有等于先微分再相加？有。那先乘某个次倍数再微分，有没有等于先微分再乘数次？有嘛，对不对？所以微分就是一个线性映射的例子，可以吗？那你要自己去发掘很多线性映射的例子，我没有办法一一列举，好，只是告诉你说，你有了定义之后，你应该去想你遇到的任何映射，只要它是从线性空间到线性空间的映射，那到底是不是线性映射的？再举一个例子，再问一个例子。我在复数上面，我把复数送到复数，把每个复数做平方。请问你这是不是线性映射？每个复数平方 ，z 送到 z 平方，它作为10向量空间好，它是不是一个线性映射？你要问这两个条件有没有满足，对不对？第一个条件告诉我什么？告诉我说，我要看的是两个复数。先相加以后再平方，会不会等于先平方以后再相加，对不对？会吗？一般不会嘛，对不对？只要你 z1、z2 都不等于0的时候，是铁定不会，因为你展开以后会多一些东西，对吧？多什么？看看好，对，没错，多2倍的 z1、z2，对不对？所以只要 z1、z2 都不是0的时候，这两边是绝对不相等的哦。所以像这种映射，它就不是线性映射了。那你图像上你会感觉好像不太是啊，对不对？因为它乘了，它会在那边向量转来转去的啊。好，我这乱讲的啊，就是你要从定义出发啊，去验证，但你要去培养一种感觉啊，就说它是怎么做的。所谓转来转去的意思是刚才那个例子告诉你说，任何一个复数乘自己，就是把自己的角度转2倍，对不对？那有的角度可能是这样就转2倍变这样，有的角度一开始这样就转2倍变这样啊，所以就很不线性。你要自己去体会一下哈。那无论如何，初学的时候要从定义出发，好不好？好，有线性映射。最后我们要来想，回顾一下我们今天干的什么事情。好，一开始呢，我们说有基底的观念，对不对？有了基底之后，任何一个向量可以用基底表示，就出现一串坐标，对吧？好，
然后我们就介绍了线性映射。线性映射是说，只要你从一个向量空间到向量空间有一个映射，它满足那两个条件，就保持线性，就叫线性映射。向量可以用基底表示成一串坐标，对不对？转换成数字，你会自然问，那线性映射可不可以也变成用数字来描述？它本来只是一个映射，对吧？我现在希望用数字来描写，那我要怎么描写呢？我可以这样描写。好，假设 V 到 W， 好，它是一个线性映射，可以吗？好，那当我这样写，我的意思就是 V 跟 W 都是向量空间，然后这个映射是一个线性映射。好，那选好一组基底。好，你选好一组基底，选定了。这个映射啊，它会完全被这组基底的结果决定，对不对？好，任何一个 V， 假设 V 它可以用这组基底表示 V1 到 Vn 的话，坐标是不是可以这样写？对吧？那如果说 V 是这个组合，那么请问你 TV 是什么？TV 是不是就是 TV1 TVn 乘上 x1 到 xn？ 你会说为什么嘛？对不对？为什么没有啊？就把它写回去啊。好，换句话说，这边就是 x1 v1 加到 xn vn， 对不对？可以吗？那你把两边都用 t 作用的时候，因为 t 是线性的嘛。既然是线性的，你先相加再做 t， 跟先做 t 再相加，结果要一样嘛，对不对？所以它们经过 t 作用的结果会是什么？会是它的 t 加上它的 t 加它的 t 嘛，对不对？但是数字又可以提到外面啊，所以最后的结果，好，它就应该要是 x1 倍的 tv1， 对不对？加到 xn 倍的 tvn， 对吧？应该要是这样。那按照我刚才的写法，只要有一组数字用向量做线性组合，我们都会喜欢把它写成这种样子，可以吗？都会喜欢把它写成向量组合的系数，写成这种样子，可以吗？好，到这里为止。好，它告诉我们说，线性映射啊的结果是什么？只要你这组东西决定了，其他一切就决定了。因为其他人，你只要找出坐标，就把坐标用它们组合，就只这样而已，可以吗？好，可是你这样想哦，左边我选好基底之后，它任何一个向量可以用坐标表示，对不对？那我也知道这个向量送过去之后会是右边的一个向量，那我何不把右边也选一组基底呢？然后把一切的向量都用坐标表示呢？也可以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就再选一组基底，好 ，a base w1 到 wn， 好不好？好，假设我选好一组这个基底 w 的基底，那选好 w 基底的功用是什么？它的功用就是，你可以把任何 w 里面的向量又用那组基底表示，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就这么做。我们假设 tv1、tv2 一直到 tvn， 它可以用 w1 一直到 wn 表示。表示出来的系数怎么写 ？tv1 就是它们乘上一排数字的组合，可以吗？那一排数字我暂时给它一个名字，就叫做a11 好 ，a21 一直到 am1， 好不好？好，这一排数字配上它们，就是得到这个人，可以吗？同样的道理 ，tv2 可以有一排数字叫 a12、a22 一直到 am2， 那一直到最后，好 a1n、a2n 一直到 amn， 对吧？我们可以这样写，可以吗？好，那你有没有发现，这就变成一个矩阵？这是一个 m 乘 n 矩阵，对不对？所以你从一个线性映射出发，假设你有一个线性映射 T， 然后两边都选好基底，
选好基底之后，就会造出一个矩阵来。这个矩阵就叫做这个线性映射的矩阵表示。好，这个矩阵呢，好，这个 A 好不好？我把它叫 A 好 ，such the matrix， 我们就把它称作 the matrix of T， 好，我们就把它称作 T 的矩阵，好 ，with respect to the basis V1 到 Vn， 还有 W1 到 Wn， 可以吗？好，好，再讲一次哦，哦，就是给定基底，我可以造出一个矩阵，从线性映射去造一个矩阵。这个矩阵怎么造的？这件事情很重要，好，它很机械化，但是如果你记得的话，你想其他事情就比较快。怎么造的呢？你就把一开始的基底，把 V 的基底，一开始的基底，全部都印过去，就得到 TV1、TV2 一直到 TVN， 对不对？然后把印过去的结果全部用这边的基底表示出来，所以把印过去的结果全部用 W 来写，就会得到它是几倍的 W1 几倍的 W2， 哎，组合起来是 TV1， 然后一样的 TV2 是几倍的 W1 几倍的 W2， 组合起来把那些系数这样一排一排写出来，这个就叫做这个映射的矩阵表示，可以吗？好，那我们来想一想，为什么要做这个矩阵表示？因为你可以把映射写得更清楚。好，回到刚才这个地方，假设你左边有一个向量叫 V， 对不对 ？V 是不是可以写成 V1 到 Vn 乘上这排东西？那你已经知道 V 的影像可以写成什么？就是 TV1 到 TVN 乘上这组坐标，对吧？可是刚才那边又告诉你 ，TV1 到 TVN 又可以写成 W1 到 Wn， 对不对？乘上一个矩阵哦，哪个矩阵 ？A 矩阵，对吧？然后再乘上这组坐标，对不对？可以吗？所以换句话说，如果你要把两边的东西都用坐标来写的话，左边的坐标是谁？左边的坐标就是 x1 到 xn， 对不对？那右边呢，送过去的结果是谁？就是 a 乘上 x1 到 xn， 对不对？可以吗？好，所以这件事情就是我刚才讲的，我们希望把一个映射用坐标来表示，用数字表示，那你就必须要两边先选好基底。那你要问说，左边假设有一个向量，它的坐标叫 x 的话，那它送过来的坐标是谁？你先把那个 x 造出一个元素，然后把元素送过来以后，再用它的基底，右边的基底表示回坐标，表示完的坐标就是这台东西，可以吗？好，好，我们很快速做个练习，确认一下，我们了解这在干嘛。好，我们就用刚才这个微分的例子，好不好？我们现在考虑一个向量空间。它就是多项式啊，但是因为多项式本身不是一个有限维的空间，所以我们做个简单一点的例子。假设是次数小于等于3的多项式，好不好？我右下角写这个符号，代表我只看次数3以下的多项式。一个次数3以下的多项式微完分以后，会是一个次数多少的多项式？小于等于2的嘛，对不对？好，所以我现在考虑一个映射，它就送到 W， 好 ，W 就是次数小于等于2的多项式，好不好？好，考虑一个映射哦。那我告诉你这个映射的方式，它就是把 F 这个多项式就送到 F 的微分，好不好？可以吗？好，所以这是一个线性映射，这没有问题。我们现在的目标是要写出它的矩阵表示，也就是说，你要这边选好一组基底，这边选一组基底，我要问在那个基底之下某个元素它的坐标。先写出来以后，那它的影像的坐标要怎么写？可以吗？好，那刚才已经告诉你，写法就是把这边的基底全部都印过去，然后组合表示出来。好，那我们慢慢做。好，你在这边先选一组基底，来，你选一组你喜欢的基底。比方说，这个次数小于等于3的多项式，你可不可以选一组基底？1x平方 x 3方，对不对？好，你可以选。1x x 平方 x 3次方，这是一组基底，可以吧？可以吗？好，你也可以选别组嘛，比如说
好，2x 平方可以，比如说你可以选x 减1，x 减1的平方，x 减1的3次方，那也是一个基底。因为很明显的，这两组可以互相表示对方，你把它展开以后，加加减减，就可以表示出来。好，来右边你的选主基底，选谁？好，1x 平方好了，好不好？就最简单的基底。好，我们选好基底之后，我们要来写这个矩阵表示。所以按照矩阵表示的写法，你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边的基底每个人都送过来，然后用这边的基底表示出来，可以吗？好，那你看哦，1经过微分送过来是谁？0嘛，对不对？所以 T1 就是0，对不对？那 Tx 呢？1嘛，那 Tx 平方呢？2x， 好，那 Tx 三方呢？3x 平方，对不对？好，写出来是这样。那我们刚才说了，这个东西我希望把它用这边的基底，就是 1x平方来表示，所以我会出现4个，这是一个3乘4的矩阵。好，所以它用它表示是什么？0是它们的怎么组合？000，对不对？可以吗？那1呢？1就是100，2x 呢？那3x 平方呢？就这样，可以吗？好，这个就叫做这个映射针对这两组基底，这就叫 V1、V2、V3、V4， 好 ，W1、W2、W3， 对不对？针对这两组基底来写的矩阵表示就是这个样子，可以吗？好，那么矩阵表示的好处是什么？如果你有随便的一个向量，假设我左边，我现在这个矩阵已经写出来了，对不对？假设我左边这个向量呢是它们的某种组合，例如3加上 4x 加 5x 平方好了，加减掉 7x 3次方好了。那请问你他送过来是谁？他说很简单啊，你就把这边3、4、5负7，好，就乘上去，可以吗？乘出来的结果是多少？4，对不对？然后10，然后负21，对不对？好，所以说他送过来的结果就是4加上10x， 加上减掉21x 平方，那就真的是你刚才微分的结果嘛，对不对？好。所以实在告诉你说，矩阵表示的用意没有什么意思，它只是说本来你有一个线性映射，我现在故意两边都要用坐标来写，就是用基底把坐标写出来。我想要问这个映射想成坐标的话，坐标会变什么？所以它的坐标就是会把这边的3、4、5负7就会对到那个矩阵乘上3、4、5负7，但是写成原本的元素的话，就是要用基底写回去。好，最后出一个习题给大家，这个习题非常重要，一定要做，好不好？回去一定要做哦。这习题是说呢，我们现在已经学会了矩阵表示法，对不对？线性映射的矩阵表示法。好，那假设我有 V 到 W， 有个 T， 好，我这里如果有一组基底叫 V1 到 Vn， 好，有一组基底。然后有另外一组基底叫 V1 prime 到 Vn prime， 它们都是基底。那这边也是有 W1 到 Wm，W1 prime 到 Wm prime， 好，它们也都是基底。好，那么针对第一组基底，好，这个 T 呢，它有两种表示法。如果你这边用 V， 这边用 W， 它就会有一个矩阵叫 A， 对不对？有叫 A。如果你用的是 V prime 用 W prime。T 就会有第二个表示法叫 A prime， 来 A 是几乘几的矩阵 ？M 乘 N， 对吗 ？M 乘 N 的矩阵，好 ，A prime 也是。那如果我告诉你说，好，如果 V1 prime 到 到 Vn prime， 它是 V1 到 Vn 乘 U， 然后呢 W1 prime 一直到 Wm prime。是 W1 到 Wm， 乘上一个矩阵叫做，哎呀，真糟糕，这符号记得不好 ，UVW 随便乱写，好，叫 P 好，好不好？可以吗？假设有这个关系，好，这是转换矩阵，对不对？变换矩阵。那请问你 A 跟 A' 的关系是什么？你自己把它做出来。
那其实想起来非常的容易，为什么呢？因为呢，你想 A prime 是什么 ？A prime 就是你要问，用新的基底来写的时候，一个坐标送到谁，对不对？所以这边假设有一个新的坐标，你要先把它转换成旧的坐标嘛。新的坐标转换成旧的坐标，就是乘上 u， 可以吗？乘完 u 之后，再送过去，就会乘上 a， 就得到这边的旧的坐标。再把它换成新的坐标，就要乘上 p 的反矩阵，可以吗？所以你不难相信，它的结果应该就是先乘 u， 再乘 a， 再乘 p 的反矩阵，好，这应该叫 a prime， 可以吗？所以 p 哈 p 的反矩阵，好 w1 prime。wn prime 就是 w1 到 w1。我说你可不可以说明这件事？你自己回去想一想，问你这件事情是对的。那这件事情会是我们后面很多讨论的基础。他就在讲说，只要你有一个线性映射，就像刚才那种微分那种东西，或其他更具体的，两边选好基底以后，我就可以把它写成一个矩阵的样子。那我换基底的时候，两边坐标就会换，那个矩阵也会跟着换。你要知道它是怎么换的。那一切都是只被某些东西决定，被什么决定呢？就是你基底在换的时候会出现一个矩阵嘛，这边也是两边的基底换的时候都会出现矩阵。那么一切其他的变换都会被那两个矩阵给决定，你要把它写出来。那你可以讲，我们后面线性代数前面的一段很长的时间，他们只会想要讨论一个问题，所以有一大段时间都在讨论一个问题，就是说，我现在给了一个线性映射以后，然后两边选好基底之后，我可以写出一个 a 来。我又知道我两边换基底以后，这个 a 就跟着变，就会变出这种样子的东西。所以我一换基底，就等于是拿 p prime 跟 u 去调整那个 a， 左右这样乘，乘完的结果就得到一个新的 a prime。我可不可以透过选适当的基底，也就是选择适当的 u 跟 p， 使得这个 a prime 写起来的形状变得比较简单，可以吗？这是线性代数前面会讨论的一些问题。那我们最会关心的一个问题是哪一个？就是当 v 跟 w 是相同的时候，那是我们最关心的问题。最关心的问题就是从 v 到 w 有一个线性映射，对不对？这是我们最想研究的。通常我们会把这个映射叫做一个 v 到自己的线性变换，自己到自己的线性变换。那这个时候呢，你当然会很希望两边选的基底是同一组基底，对吧？很多时候是这样。当然你可以说我也不要，我可以两边故意选不同的基底，虽然它是同一个向量空间，我可以故意选不同的。但是要说我们有挑战性一点，我们就是要选一样的。也就是说，那个时候我两边都要选 b1 到 bn，b1 到 bn。好，选同一组基底之后，那这个 t 就变出一个 a 来，就做出一个 a 来。接下来你想要换基底，对不对？本来这个地方呢是两边可以各换各的。你说我现在要比较有挑战性，我要这边它如果一换得到 b1 prime 到 bn prime， 这边也会得到 b1 prime 到 bn prime。好，我要故意换同一组。比如说它换成这个，那它就要换成同一组基底，我不可以允许随便乱换。这个时候呢，这个 a 就变成 a prime， 这个 a prime 矩阵会变成什么？按照这边的写法，因为这个 u 跟 p，u 就是 p 啦，简单的说，这个例子 u 就是 p， 所以这个时候的转换就变成 a prime 是什么呢？就是 u prime a u， 对不对 ？u prime 是它的反矩阵，可以吗？好，这个时候就比较难了，你一样会问这个问题，就是给定了基底以后把 a 写出来，我知道有矩阵。可是我想要换一个好一点的基底，使得呢这个矩阵看起来变成比较好一点的样子，简单一点的样子。可是呢，我这个时候左右已经不是随便乱换的，不可以无关的换，我一定要这边换好之后，这边就要跟着选它的反矩阵，这样去乘，然后看看这样作用之下，可以把这个矩阵 a 变成多简单的样子。好，这个越简单的样子越好，这种样子通常叫做标准型。比如说，如果你看过一些线性代数的书，它有谈到什么 Jordan form 嘛，对不对 ？Jordan 标准型那你会说干嘛就要讨论什么 Jordan 标准型？在那边算一大堆什么特征多样式有的没的，没有什么别的意思。它的原因很简单，原因就是你要先把矩阵想成是从线性映射来的，然后呢换基底，也就是说做这种乘矩阵跟它的反矩阵这两边这个操作，就只是换基底。你要问的问题是说，换基底之下，这个矩阵表示可不可以变得越简单越好？因为越简单，我就可以看出它的一些性质。可
可是呢，换基底不会改变原本这个映射啊，映射就还是在那里，你只是改变它的描写的方式。就好像我一开始讲椭圆本来是斜的，那你换个基底就变成正的，你会觉得看起来比较舒服。哦，所以前面很多讨论就是在问，可不可以换基底，换到让这个 A 变成一个好一点的长相？好，这大概是一般的讨论。所以大家一定要非常熟悉，好，怎么从映射得到 A？ 当然第一步是怎么从一个向量写成基底的表示法，就出现坐标。那线性映射怎么样得到那个 A？ 那请记得这个例子，好，这个例子是个典型的例子。你要得到那个矩阵表示，二话不说，就是把左边的基底全部都印过去，然后用右边的基底系数表示出来，那些全部列成一个阵列，就是那个矩阵表示。好，这不用烦恼。好，所以你要熟悉这个操作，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早上就上到这边，下午一样1点半开始。